大家好，我是春红，看看我在哪里，天津站码头。然后呢，今天是跟着我的这个外甥女儿，然后我闺蜜还有我们家宝贝图图一起4行人来这边夜游。这是我们的海河夜游啊。然后票价呢，成人的话是100块钱，从白天到晚上都有。最后一班发船时间可能是9点半啊。然后那个儿童的话是6岁到14岁的孩子呢，票价是半价50块钱。然后总的这个时间呢，一共是50分钟。然后所以从买的晚上9点的票，就晚上9点到9点50的一个样子。然后一起来跟着我看看今天的行程如何吧。这是票价啊，在网上订跟实地订是一样的。其实不是旺季的话，富裕的票还是很多的，建议来这儿现买，就是好控制时间。我们就是买早了，在这儿等。里边是8点半刚刚检票的，我是9点的，排在第1位了，提前30分钟等候。哇塞，码头旁边全是鱼，666，这么多啊！是。我的娘哎，小鱼苗哎，小心点啊！可以。1点半的船坐满了，然后它离岸就可以开始检9点的票了。我们是第1，耶！每一艘船都是不一样的，刚才那艘就比较豪华一些，这艘来了就是全户外观光船，那我们就刚好赶上这个了。早知道是这样的场景，我8点半不就走了吗？我跟你们讲，能不能坐到好的船，绝对是靠运气的。上一艘船比我们这豪华多了，是不是？那个还有玻璃，然后还有那豪华大沙发，然后这艘船就垮了，全露天的，这艘船不行啊。当然，索性还有一个超大座位第1排，是吧？我们现在在这个超大座位的大沙发第1排第1座，所以应该挺好拍视频的。等待出发中。家乡赶来，3路天涯的游子，为1盏灯，为1餐饭，踏上月光照亮归途。你懂吗？都。上车的架子还有下车的面，车水和马龙朝我不停地溅，在异乡的夜里我在不停地骗，在口水和泪水之间不停地咽。为什么给不了他向往的东西？我长大了还是走不出平方和公里。为什么成长是把伤疤揭开的冲洗？好在加上是病入膏肓见效的冲击。有彩虹，它前方有白空，他们落在怀中，勇敢地别抱紧。奋斗我不是为了穿衣或戴银，是为了不让爸妈老了失望和卖评。我早就吃够快餐，也谈够了爱情，出租屋的门锁上，因为等幸福来临。离开后，就再也没见过单纯。
活就是分分步步在不断的踏破，有时候你觉对了，也可能错上加错。算了呗，大不了不干了呗。有些我抓不住的东西，那就放了呗。如果有些关系让我累，那就断了呗。看不顺眼的人和事，我那就换了呗。那我给你们去谁家？没事没事都行。没事，好吃还来，我们就本地的。行，谢谢。要宝宝先吃哪个口味？奥利奥还是海鲜肉松。啊，谢谢。没事，咱来一个那个。挺诱人的。都可以。谢谢。糯叽叽，吃吧，好吃吗？好吃哈。手机壳打慢一点。